气候变迁的情况里头，很可能会因为暴风雨或者是大洪水冲断了桥，但意大利却发生了并不是太大的洪水，很大的一个断桥灾难。而最终大家发现，其实桥梁在1960到1970年代，哪怕是意大利这样的先进国家，它所本身的桥梁张力，在某一种洪水冲击之下，就可能会垮掉。理由很简单，其实台湾的桥也都是如此，就是那个时刻的桥，在1970年代新建的桥，都是钢筋包覆着水泥。那长期的洪水冲刷之下，你水泥一定会裂开，裂开了之后就直接侵蚀到里头的钢筋，而它的基础结构因此就出了问题。所以在一个大洪水或是上面有很多车辆，两个因素一起加起来的情况下，这个桥就断了，造成重大的一个伤害。而大家并不认为这个是一个意大利单一的事情，因为全欧洲都非常的恐慌，因为承揽这座桥是非常著名的一家工程公司，它大概承揽了全欧洲将近20%的桥梁，这对欧洲来讲是一个重大的公共安全议题。末日般的情景让人不敢置信，但确实就发生在意大利8月14日当地时间周二的中午时分，近100公尺高的莫兰迪大桥在狂风暴雨中瞬间垮塌。除了桥上35辆车同时坠落，桥下的工厂、铁路、住宅也遭大桥压顶。粗估至少39死15伤，受困瓦砾堆的失踪者还不知凡几。I flew for about 10 meters, he said. I hit a wall and that's it. I don't remember anything else. 这天是当地俗称的仲夏节前夕。放假的意大利人原本就习惯趁一年中最热的时间，前往海滩或走入山间享受阳光美食。致使这条串联意大利和法国及其他度假胜地公路的莫兰迪桥，承载了比以往更高的交通运量。但谁也没有想到，一场突如其来的暴风雨，竟会让桥面断裂，消失至少80公尺。Today, when I heard a bang, I thought of an earthquake, says this man. I heard people screaming, and I went out to see what happened. 一时间，坚固的桥面就像散开了的积木堆叠。200警消带着警犬日以继夜，试图从瓦砾堆中找寻可能生机。但碍于天候状况不佳，再加上事故现场是工业区，担心高架桥崩塌恐导致瓦斯管线爆炸。搜救任务始终无法快速推进。For 7 years, he says. Now I live under the bridge. I helped build it, and now it destroys my house. 气象专家称，桥段原因勉强能和天候扯上关系，因为当天气象单位确实有因风暴系统对民众发出号称第2严重的橘色警戒，但顶多只能说风雨来得又快又急。在已开发国家能拖垮一座桥，实在不可思议。We have seen debris flows take out bridges in some areas such as Bangladesh and India and other countries, but only 22 millimeters of rain had fallen at the airport. So there wasn't even a massive flash flooding. Winds were at 57 kilometers per hour. 意大利总理孔蒂第一时间亲赴当地坐镇指挥，强调断桥事件是令人难以接受的悲剧。他将查明原因，尽速检讨究责。而他的副总理身兼内政部长，同时也是右翼北方联盟主席的萨尔维尼，则把矛头指向欧盟，认为莫兰迪大桥的悲剧，表面上是意大利基础建设维修更新投资的失误，但细究原因，其实还有意大利人民长期受制于欧盟不当准结措施的后果。The global financial crisis hit the country hard. Already carrying a tremendous amount of national debt, Italy just cut infrastructure spending right to the bone from some 14 billion euros in 2008 to less than 4 billion just 2 years later. 事实上，这座失事的莫兰迪大桥曾被视为意大利建筑工艺的代表之作。1967年，由已故意大利知名搭桥大师里卡多·莫兰迪设计，全长1182公尺，
号称欧洲首座混凝土斜张桥。但问题也就出在这里。混凝土最初用于包裹保持结构的钢缆，却因长期下来出现裂缝，任由水渗入腐蚀，最终影响大桥结构稳定度。If for any reason one of the cables breaks, the column is unbalanced due to a transversal force that cannot be resisted. 纽时称，这座桥的设计一直饱受批评，学界也不断提出桥的结构性缺陷，呼吁意大利政府尽快砍掉重练，否则迟早要出事。根据意大利内阁记录，交通部也确实在2009、2011、2015年数度对莫兰迪大桥提出安全警告，却碍于经费无着，永远只能例行性补强。We are currently in the process of investing approximately 22 billion euros in the upgrade of 900 kilometers of the most heavily used sections of the Italian motorway network. 更令人忧心的是，负责此桥的亚特兰提亚公司，号称欧洲高速公路建造和管理的领头羊，不只掌管意大利大多数高速公路，也负责法国22%的重要路段，甚至包括英吉利海峡隧道。意大利过去5年已有5座桥梁崩塌，权益粗估还有300座桥处于危险状态。而法国政府也在7月份公布报告指，境内7%公路桥梁长远看会发生崩塌，推估至少840条具有潜在风险。That kind of bridge may collapse without giving you warning, and you will never have a complete knowledge of such a large bridge. 大西洋月刊称，目前在欧洲，许多20世纪的道路桥梁，部分都是在技术不成熟却得大量负重的状况下被建造。莫兰迪大桥就是最好的例子。当初为了铺设连接南法的 A10高速公路，特别委由莫兰迪在地形复杂的波切维拉河谷兴建，却自此成为意大利国内最繁忙也最容易塞车的交通枢纽。如今若不是意外崩塌，问题便始终尾大不掉。而类似情形也出现在当前诸多发达国家。随着道路桥梁使用年限已达，维修重建经费却不断缩减，垮塌事件只怕会一再上演。